所以我们现在要欢迎的就是 The 击败 Team 击败人团队。欢迎击败人团队，他们以自家老板黄明志的告别式完整全纪录作品入围本届两个奖项，分别是生命贡献奖跟最佳制作人奖。不知道身为音乐鬼才的员工会有什么样的心情啊？而且他们现在踏上红毯，就是可以看到就。也是，哎呦，他非常的，这个是真钞还是假钞？我要去捡，给你等我一下哈，我去拿一下，你等我一下，观众朋友是假钞，那是假的还是真的？帮我讲一下，假的哈，假的那就不真的，真的哦，真的吗？来，欢迎击败团队，我看大家也是拿得很开心。